心肠好，一不留神捡块表，一块带钻欧米伽，你说败家不败家？哎呦我的妈呀，这咋还有个手机呢？哎呀，这咋还有个包呢？哎呦我的妈呀，这咋还有双高跟鞋呢？我不会是闯入了作案现场了吧？哎呀我的妈呀，咦，有个酒瓶儿。妈呀妈呀，咱俩别动别动，咱俩别动别动，目标根本没动。哎呀我的妈呀，是小黄啊，你吓死我了，瞬间合理了，你怎么了你这是？哎呦你这喝了多少酒啊？啊，你看看、你看看鞋都弄没了，来穿上。我是不是认识你啊？啊，赵刚子。啊，刚子。哎，刚刚。哎呀，哎，不是，我说你这喝了多少酒啊？这是我郁闷。郁闷你就喝酒啊？非常郁闷。不是，你也不能喝这么多。哥啊，你说我人长得也算漂亮吧？哦，我有车有房有存款，我怎么就找不到一个好男人呢？怎么剩来剩去的就把我剩下了呢？我又不是齐天大圣。活的憋屈呀、哎呀哎呀，我说小黄啊，小黄快快快快快，可不能喝这么多酒啊。小黄啊，你听我跟你说啊，天已经，哎，小黄啊，你听我跟你说，天已经很晚了，明白吧？小黄啊，你听我跟你说，天已经很晚了，哪儿也别去，赶快回家，明白不？我得巡夜去啊，就这么着。哥哥，哎，你别走。不是，我得巡夜。我郁闷。不是，我得巡夜。我想倾诉倾诉。不是你倾诉你。不是，哎，我这，哎哎，哎呀，哎呀，小黄，你听我跟你说，小黄，来来来来来，这么着，哎呀，站这儿啊，能站得住不？能。好，控制住啊。来，小黄，坐这儿，坐这儿。你坐这儿。这是喝了酒了，这是喝了兴奋剂了，这憋的劲儿也太大了。我憋屈，你说我人长得也算漂亮吧？啊，我有车有房有存款，我怎么就找不到一个好男人呢？你刚才说过了。怎么生来生去的就把我生下了呢？我又不是齐天大圣，我就是活的憋屈啊。这咋还变成复读机了呢？我说我跟你说，小孩赶紧回家休息去。哥哥，我郁闷，那你借我用用吧。小黄啊，你别这样行不？你想用我干啥呀？把你肩膀借我靠靠。不行啊，这黑龙瞎火。我就借你肩膀哭一下，咋的了？小黄，就借一下啊，借完就回家，明白不？嗯。舒服。嗯。哎哎哎哎哎，我说这咋还舒服着了呢？这还我嘿哎，小黄小黄，你得倾诉啊！这，哎呀我的妈，你吓我一大跳啊你呀、啊！你说我长得也算漂亮吧？我有车有房有存款，怎么生来生去的就把我剩下了？我怎么就遇不到一个好男人呢？我跟你说，小黄啊，我不能听你倾诉，我必须得去巡夜去，明白不？大姐夫。
沫啊！哎，你来的太好了，你赶快过来，快过来，快过来！不是，是大家。哎呦，哎呦，我认错人了啊！哎呦，我最近眼睛啊，这是老看手机看的。不，你继续，继续。哎，不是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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我得走。你别走，我还有事儿呢。你别走，我有事儿。你听我跟你说，你说，你别走，不是，我有事儿。你别走，我有事儿。哎，顺风，我有事儿啊。顺风，哎，顺风，哎，你听我跟你说，顺风。不是我有事儿啊，顺风，我跟你说，你不能走。你说，你听我跟你说，不是顺风，说不是顺风，我不，你肯定是误会了，我没误会。你别再跑了，再跑就吐出来了。这大姐夫，你这是怎么回事？我今天晚上巡夜啊，小黄喝多了，他要跟我倾诉，明白不？我明白什么呀？我明白呀，这马上就三更半夜了，他找你倾诉啊？他怎么不找别人倾诉啊？他三更半夜他找谁倾诉啊？周围没有人，我就是周围。我不是人呐，啊！他怎么不找我倾诉啊？哎呦，他怎么不抓我的手啊？小土豆，抓着了吧？你来的真好啊！我已经抓住你的土豆秧子了，你再也回不到土里了哟！看见了不？他喝多了。